今天我们来拍一个拆箱的视频，看一下我们买的是什么。这是我们前几天买的一个对讲机。为什么我们车上要买一个对讲机呢？因为我们2辆房车嘛，我是睡在这边的，小芳睡在那边。有的时候他经常早上叫我的时候啊，他就扯着个嗓子叫，有的时候还不一定叫得醒我。有的时候哪怕是白天他在那边讲话的时候，我都有的时候听不到。所以呢，也有网友在评论区留言说，你们最好买个对讲机。其实我老早就想到了，只是小芳说没有必要。后来我们经过实践之后，发现这个对讲机还是可以备一个的。看一下，这是一对哈，它有2个绳子，我们待会儿测试一下效果怎么样哈。这个对讲机我还是第一次买，还没有用过哈。看一下，这里是一个充电器，这个是一个充电线。充电线它是1分为2的，就是一个接口可以直接充2个的，就是一个接口1分为2，可以充2个的。等等，爸爸，世界上有没有这种这样子的闪电？闪电？这样的闪电。有没有这样子的闪电？这个我怎么回答你呢？也不知道。哎，它这个没有电池的吗？哦，有一个电池在这里，2个电池。你可以给我看看是什么样电池吗？等一下这个东西感觉做的有点，走，爸爸看一下，能不能用。这个电池先用起来了，应该是这个。我装一个，我装一个，我装这个，我要装这个，我要装这个。对讲机，那我们就要用对讲机了的。它这里是一个可以卡着，哎，这个卡反了，这里卡起来的，可以别在腰上的这么一个东西。然后这一对是60块钱吧，我忘了，反正具体就是60块钱左右吧。我想要把这上面。它这里应该是讲话，喂，应该还要调频的吧，就是要调到同一频道。刚刚经过了5分钟的研究，大概知道它是怎么用的。它这里有个加减频道，这是7，这是6，然后这里呢7、6，然后只要在同一频道讲话就能听得到了。喂，然后我拿给小芳去试一下，小芳，给你。来试一下那个频加减那个别去按啊，然后把门关起来，你把窗户关起来。平时我们车上的那个隔音效果蛮好的，所以经常他那边讲话我听不到。那个最上面那个按钮，那个长长的哈，左边那个长长的，它是按住讲话的。喂，听得到吗？我忘记告诉他怎么用了。小芳，你知道怎么用吗？来，我告诉你。我听得到，但是我不知道用。不知道用啊，然后你就按这里就讲话，按这里讲话，就是你讲完之后就松掉。关门了哈。喂，听得到吗？收到。那以后如果说你找到叫我，就可以通过这个方法了啊。关键是你这个要有电才行吧？你要一直这样开着，还是说直接就把它放在那里？我这边对讲了，你那边就有声音啊。
这个它待机好像他说可以待机60天，就充满电可以待机60天，就是说你就平时这样放着就行了，你上面的那个频道不要去换就可以了。它这个是可以待机60天的，那还行嘛。然后距离它是限多少嘞？距离它是50米，不是50公里，50公里，就是那种有的时候你要跟车啊，或者说车队啊，这个都可以用的，50公里以内都能听到。那差不多，如果说我在这里，然后你在老家，那你也能听得到啊。按照他的那个，按照他的解释是可以的。这个有点像电话一样啊，那以后就是可以省着点那个什么电话费了。平时如果我去接子涵或者干嘛的，我就可以把这个带着嘛，然后你要讲什么就可以直接讲，好有意思。好嘞。第一次用这个。其实我们像刚像个小电话了哈。对，是的，像平时我在这边讲话的时候，说一下，子涵，你跟爸爸说一下，说你要喊爸爸呀，爸爸。哎，这个以后当你的这个电话好不好？像我们其实也可以给子涵呢，他在学校里面啊，喂，爸爸，爸爸什么的。它这里是可以充电，这里是充电，然后可以插耳机，这个可以别在身上。像我们两个车平时如果说冬季嘛，特别是睡觉，两个窗户就会关起来，门也会关起来。反正我经常听到小房在那边就扯着嗓子叫，叫了好久都叫不醒。有了这个东西的话就比较方便一点了。那以后早上你叫我的时候就可以用这个对讲机了哈。有没有用哦？你喊得起来哦？应该喊得起来吧？这个声音还是蛮大的。爸爸。这个你要记住啊，就是应该附近应该不会有其他的一些用对讲机的。如果说附近有人用对讲机也能够听到的，就是同一频道都能听到，它只要是在同一频道上面。行，那我们这个对讲机的测试就拍到这里了，反正我觉得还是蛮用的。哎，你今天晚上是要爸爸睡这边还是跟你一起睡啊？对的，到我这边吧。爸爸，你今天到我这好不好？你今天在我这。好的好的，我今天睡你那边。效果蛮好的吧？啊，还可以哦。完全是听到的是这里面的声音，而不是外面的声音。这样你就本人的声音是听不到的，因为平时我们门窗关紧了以后就，你这边讲话完全我听不到的。我每天早上有的时候开着门，卡那个嗓子喊讲嘛，干好多遍才喊得起。是因为你窗户关紧了，它隔音效果还是蛮好的，我们那个车，所以很难听到。那我今天就过来睡了。张子涵，你又趁我不在又偷了看电视啊？妈妈给看10分钟，看2期阿奇时间。不，那我们睡觉，那今天睡这边。明天就黏着我们了，用。好，睡觉。